那么当时这名移工呢，一看到远景，二话不说，立刻是拔腿狂奔。两名远景马上战略性包夹，让他无路可逃。我们来看一段当时的情形。啊，一人一边，他下不来了，他下不来了。哎，不要跳了，下来了，你跑走啊！好的，那么远景围捕当中呢，男子呢是一度跑到了一处高处，想要从高处跳下，被远景及时制止。不过他从楼梯下来之后呢，还是不肯乖乖就擒。那么远景也马上下车追捕。虽然说呢，这个移工的速度呢非常的快，不过远景跑得更快，顺利的将男子压制。那么原来这名男子呢是一名越南籍移工哦，已经失联一年了。原本呢都是选择在人烟稀少的时段才会出门，以为万无一失，想不到呢还是被远景发现逮捕。